虽然美国债信危机传出渴望解除，使得今天国内金融股纷纷上涨，带动台股也由黑翻红，但是八大指数当中塑化类股的台塑四宝因为传出六轻厂分批停工的利空消息，所以外资的筹码松动，也冲击到了股价，在盘中罕见的全面打入跌停。电视墙上金融股洋溢着庆祝的气氛，因为美国债信危机渴望解除，民主与共和两党终于妥协，双方提出举债上限增加2.1兆美元，以及未来十年内减少政府赤字2.5兆美元的共识。这对国内持有美债部位的央行和银行业者来说，无疑是一项好消息。任何一种资产管理就不能太集中在单一的商品，因为像美元目前这个相当具有危险性，应该做一个妥善的分散。金融股利空抛到脑后，台股也由黑翻红。不过八大类股中塑化类股却跌得惨兮兮，因为行政院要求六轻分批停工检查，其中光是七座炼油厂停炉，台塑化一天营收可能就要损失超过10亿元，外资的筹码动摇，结果四宝股价罕见的在盘中全面打入跌停。台塑四宝的营收会造成比较大的一个冲击，这个第三季的一个营收下滑的幅度可能高达40%的一个情况，因此呢，对于整个塑化中上中下游呢，都产生很大的一个影响。塑化类股成了盘面上唯一脸绿的族群，但是台股盘中依旧站上了8700点整数大关，而且股价齐扬，新台币兑换美元一度升值到28.77元，气势一样强强棍。新台电视综合报道。